这牛肚大不大？像不像我们睡觉时候盖的被子？今天吃它。嗯，这牛肚太大了。嗯，先洗洗。嗯。倒水。这个牛肚一定要洗干净啊！哥，这个我来，不干活我难受。那我挺好。先洗洗金钱肚。这是毛肚，这是刺肚。 再加点水，水行了，洗好了吗？姐姐，快了快了快了，了了了哥洗好了。上锅里，牛肚下锅，放姜葱，放再放点四十二度，先煮它两个小时。好嘞，一会儿牛肚子咋做呀？牛肚子熟了以后爆炒它。嗯嗯，牛肚变熟了，嗯，正常情况。快拿上猪。嗯。 开始切牛肚，先切金钱肚，先切丝儿，切的大点儿吃着过瘾再切点这个毛肚，这个，看这毛肚毛茸茸的多可爱。再切点这个脆肚，哦、了啊，这个也拿进去了，啊、嗯，这些够了，好嘞。 来切完了，好了，再切点菜，切完了，再切点姜，再拍点蒜，蒜，蒜。哎，好了，开始炒吧。 锅热了，放豆油。好了，啊、哦，油热了，放葱姜蒜，放，我我我，放点豆瓣酱，放，放，放干辣椒，多放点，呵呵炒出呛鼻子都有的香味，牛肚子放，快放，再放点生抽。 盆，一丢红辣椒，绿辣椒，碰，嗯。火了火了，再放点细点盐，哎，再火了火了就可以。